早上八点到晚上八点，上班时间怎么不见得这么积极？我管他干什么？我才没有在等他。 哇，赵总，你还会倒着看书呢！我刚刚在思考。思考什么？哪有这么多问题啊？我还没问你呢。问我什么？没什么。 所以这就是傲娇吧？我傲娇？对啊，你肯定很好奇我手里的照片吧？自作多情。你刚才明明都想看了，可被我一问，却装的毫不在意。这种为了掩饰内心真实想法而故意装作态度强硬、表里不一，就是傲娇。怎么样，被我射中了吧？给你看，我才不看。 你和小然？对啊，我们一起去坐过山车，全程都是我在保护小然的。我弟弟还需要你保护吗？嗯，因为他有点害怕。害怕坐什么过山车啊？因为小然说我总是能给他力量啊。我觉得这也是一种新的人生体验，不是吗？实话，我警告你，离我弟弟远点，不要带回他。 周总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们俩相处的好着呢。而且我发现小然比你勇敢多了，身体素质呢也强的比你不是一点半点。而且我们俩下午还石花花到，<走>你知不知道自己什么身份？我是石家选二二十四世第九代传人。错，你是斐然集团清氧系的代言人，我的代言人。所以。 你是打算把我换掉了？你，你每天只知道玩，你对得起代言人这个身份吗？你对得起爷爷对你的信任吗？你对得起我，我对你的教导吗？你,你对我什么教导了？这都是些什么呀？对于你这个文化水平的人来说，凡开卷必有益，方方面面都应该有所涉猎。 从现在开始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随便出去玩。我留你在斐兰是工作的，不是玩乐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想出去玩的话，我也可以陪你啊。周总，谢谢你，你终于认可我的价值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努力学习，证明自己的。我才没有认可你有，你之前明明那么讨厌我，想方设法赶我走。 现在不仅让我留下，还让我看这些书，这不是认可是什么？自作多情。哦，这又是傲娇吧？别贫嘴，我会检查学习成果的。周总放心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来点音乐。 喊出我的名字，周知斐，帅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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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石花花，你怎么在我家？周总，我住你家，你忘了吗？你刚刚跳跳的挺好的。 你看多久了、啊？没多久。我警告你，不许说出去。你发誓。发誓。